泰国反政府示威团体之一的民主学生改革联盟六号前往多国驻泰使领馆门前进行示威抗议。来看报道。六号早上九点左右，约有300多名反政府组织泰国民主学生改革联盟手持标语游行至中国驻泰王国大使馆门口，吹哨喊口号，并向使馆方面提交了英泰双语陈述的泰国当前局势的文件。示威者在该文件里主观描述了他信系统各种贪污罪状，表达驱逐英拉政府和他信体系的决心。在向使馆代表递交完请愿书后，示威者和平离开，并继续前往英国、美国、德国、法国等国驻泰王国大使馆门前集会，继续请愿活动。东盟卫视 MGTV 记者林凯雄，泰国曼谷报道。